第一章，我6岁时阵，捌伫一本册内底看到一幅图。迄本册号做《真正的故事》，是描写原始树林的册。迄幅图画一只大金蛇，才拄要甲一只野兽吞入腹肚内。即幅图大概生做安尼。册内底佫讲，金蛇即种蛇会甲掠着的动物直接吞落，捕也毋捕，刷落来好哈歇6个月的时间，甲腹肚内的物件消化清气。就安尼，我开始想一大堆有诶无诶，想讲树林内底敢会发生即款代志。刷落来，我就摕一支湿笔，画出我家己诶第一幅图。我诶作品一大概生做安尼。我甲即幅图摕互大人看，问因讲即幅图是毋是足恐怖？毋过大家拢应讲是安那一顶帽仔会足恐怖。即幅图才毋是啥物帽仔，是金蛇当咧用腹肚消化一只象。所以我甲金蛇腹肚内画出来，想要互大人较了解。因迄寡人逐摆都爱人解说甲清清楚楚才会用诶。作品2生做安尼。大人即摆甲我讲，管他伊是看有金蛇诶腹肚内，还是看无，你着紧去学地理、历史、数学甲国语。就安尼，我伫6岁诶时阵，放弃成为画家诶梦想。作品1甲2拢互拍枪，实在有够称心诶。大人若当家己着定着啥物拢无了解，害囡仔拢会解说甲足忝诶，逐摆着爱讲甲足白诶。后来我拣别项日头行，去学驶缝纫机。我飞过全世界中诶一寡所在，地理确实诚有路用。我会当小闪一下，着分辨遐是中国还是亚利桑那。若是暗时找无路，即款知识会真有帮助。伫我诶人生，捌甲袂少所谓诶大人物伴烂过。我甲一阵大人做伙生活，嘛有机会用诚近诶角度甲因观察，但是原仔无改变对因诶看法。便若我找着一个看起来敢若真巧诶人，我拢会甲随时炸弹身躯顶悬诶作品1摕出来互看，因为我想要知影，伊敢真正是捌代志诶人。也毋过，因总是会应讲，这是帽仔着无？刷落来，我就袂阁甲讲金蛇、原始树林、甲天星诶代志。我会配合因讲因形诶衣牌仔、拍五里羽、政治甲尼克带。安尼，迄寡大人就会诚欢喜，家己会用诶甲一个真捌代志诶人熟识。